中晨曦只有哎，这这许昕，不许吵，你怎么来了？怎么喝这么多酒？我来，我们先回去吧，有话慢慢说。走吧，来。还不过来？怎么穿成这样？
刚才在门口你不就问过我吗？那你现在听好，西西，我喜欢你，一生一世都喜欢你。你知道呀，我确实不会说什么。